据外媒报道，日前 Selena 以金发的全新造型亮相全美音乐奖，男友比伯点赞了她在社交网上晒出的照片，粉丝固然一片欢腾，但是有歌迷网站注意到比伯之后又取消了赞，立刻引发 Selena 粉丝的不满。粉丝转发了 Selena 的照片，并指出贾斯汀的名字不在点赞的2000多人之列，他们脑洞大开，立刻联想到比伯与 Selena 复合不久，是不是又要出幺蛾子。10月下旬，分手两年的 Selena 与贾斯汀半公开会面，之后他就传出与相恋10个月的盆栽哥威肯分手，一个月下来，贾丽娜火速复合，出双入对，亲密有加。虽然他们始终没有公开承认，但是上个星期冰球赛场边的一个吻完全印证了两人的情侣关系。于是大家盼星星盼月亮，却盼来了红毯上形单影只的 Selena。 颁奖礼后，比伯也没有在社交媒体上对女友的演出有任何赞美的表示。短短两天，粉丝们在网上已经吵翻天，纷纷呼吁 Selena 甩掉贾斯汀，她应该找个更好的，她就是个劈腿惯犯。